整日不见李莫愁与众美女叽叽喳喳，这么清静，好不适应啊！看你也是吃饱了撑的，弄出点事儿出来才会舒坦。我吃饱了撑的，要说弄点事儿的本事，还得说你赵琵琶呀，整天端着弹，也不怕扰民。说曹操，曹操到，你要的热闹来了。刚刚什么东西跑进去了？看清楚没有？就这么巴掌大的票，一张手就能数得过来的人，还能有谁？小二和琵琶。可是他俩能有什么事儿，至于这么偷偷摸摸的？厨房里肯定有鬼。行了，还有事儿呢，快走快走。波色坡下月影千百两，惆怅难言浊酒几回酿。烟雨中小巷回廊，谁抚镜坐盘烟一次回塘。轻骑薄雪须一曲离殇，雨翠落许过又何妨？一夕梦枕点亮，看迢迢年华又望见故乡。烟雨沾热杯梨花脏，戏子遮羞深深诉过往。石板桥流淌岁月无情试错的仓皇，当年深藏江南的你依旧在心上。莺啼如常我情思量，莲得半尺端详过平江。乌篷车摇晃玉兰烟烟波光随影旁，却再也寻不出那年你莞尔一笑时的模样。什么？你要学做菜？嘘，你们两个嚷什么？我学做菜怎么啦？我这做菜又不是你们的专利，我学怎么啦？是，没什么。你的本职工作不是迎客吗？小心花姐知道你偷懒又罚你。不会的。就是啊，一个姑娘家的，学什么做菜？等你找到如意郎君再说也不迟啊。哎呀，这迎客的事情我已经跟花姐说过了，全都推到晚上了，拜托两位大哥了。要不这样，等事成之后，我一定少不了你们俩的甜头。你们叫我做什么，我就做什么，说不定能得到吴越国内幕。好，既然你诚心诚意的求教，那我们就大发慈悲的交给你。平海兄，你来教。你教，你教的好，你来教。好，看好了。哎呀，拿笔来。这做菜讲究的是轻拢慢碾抹复挑。胡说八道！做菜分明就讲究煎炒烹炸煮焖炖，你懂什么呀？莫愁啊，要么你用你家传的手艺做几个不同口味的馋嘴猴豆干出来。你要知道，
这学厨10年磨一剑，可非一日之功。你别听他们俩。貌似我们之前真的玩过头了。最近莫愁见我就躲，我们不会真的给他的幼小心灵造成伤害了吧？不然我们给他准备个惊喜呀。哎，听说西洋有个厨子，洋气得很，会整个圆圆的，上面有一堆白沫，吃起来甜甜的，很不错的样子。那叫蛋糕好不嘞？土包子！我跟你说，我不仅吃过，还做过呢。真的吗？当然。哎，这主意好，秋雨，要不你教我们做蛋糕，我们给莫愁当礼物。嘿嘿嘿，那个都是后那么样的事情啦，不然我们还是叫那个样子是吧？切，干嘛呢？干嘛呢？不好好招呼客人，聊什么天？花姐，这你可就冤枉我们了。我们待客是小事，我们可是在商量有利花满楼的大事。哦，还有什么大事是我不知道的？花姐，绝对好吃，相当好吃。你看的啊，可好吃了。莫愁，你在厨房干嘛？我肚子有点饿，到厨房弄点吃的，你们说是不是？对，没错没错。花姐，我跟琵琶我们俩是在厨房给你做一款美容养颜汤，刚好碰见了莫愁，但是我们一句话都没有说，一句话都没有说。哎，花姐，这是我们哥俩的一份心意，要不你过来品尝一下？无事献殷勤，非奸即盗。不过看在你们这么用心的份上，送我房里去吧。好嘞。还有你们啊，赶紧招呼客人去。子在川上曰：“待客如斯夫，不舍昼夜。”你们要是有这一半的精神啊，早就成花魁了。是，花姐说的太好了。今天的生意真是兴隆啊，果然是家和万事兴啊。前人的话不有几分道理，那就叫姑娘们下来迎客吧。好嘞，姑娘们有客。朋友你往哪想听？跟你说，客人面前只有生意，没有姐妹。站住！一群忘恩负义的家伙！昨晚怎么说的啊？是谁说的不用想男同当的？我不管，人家昨天说了，你们要站住我。对，我的天哪，这么多美女呀！哎呀，这看得我眼睛都花了。这位姐夫啊，哟，我看你目光如炬，肯定贵不可言。来，去秋姨房里，让秋姨好好看看你的怪曲吧。真的？慢着。啊？哦，这位姑娘，你有何看法？眉毛歪斜，心绪烦乱，目露凶光，必犯凶事。这位施主，看来你今天真的不适宜出门啊，你还是好好回家休养吧。其实人长得丑不是你的错，但是你出来吓人就大错特错。你吓坏我们的姑娘怎么办呢？就算我们的姑娘抗丑能力强，你要是出门吓坏那些花花草草，也是极大的罪过。罪过。姐夫，咱们别听他的。坏，你怎么能这么说话呢你？就是。姐夫出门记得带上面具呀。李莫愁。哟，这位客人肤色很阳光嘛。健康。听说你就是花满楼有名的惜春姑娘。正是。你生性豪爽，还爱好喝酒。跟本大爷把酒问青天上。千里共婵娟，没问题，保证让爷喝爽。走着，到我屋里去。小二，买2坛子好酒来。好嘞。且慢。你又怎么了？惜春姐姐，良药苦口利于病，忠言逆耳利于行。妹妹要说姐姐不爱听的话了，你自己想想，距离你上一次喝醉酒发疯才过去多长时间了？不到5个小时呀！身体是迎客的本钱，姐姐就是再心急，也要顾念自己的身体。你都不知道，妹妹有多羡慕你那壮如牛的体质啊！现在看着她一天不如一天，妹妹真是于心不忍呐，可怕之极。发酒疯还出来混，坐！
莫愁，你给我说清楚，我什么时候发酒疯了？你天天都发酒疯啊！你再说一遍。本来就天天都发酒疯。再说一遍，给我站住！你本来就发酒疯，你给我放远点！有话好说。琵琶兄，我的天哪！我只是听说过酒后发酒疯出事儿了，没想到酒前也能出人命啊！琵琶兄，你怎么这么脆弱呢？说好的朋友一生一起走的，说好的有今生没来世呢？琵琶兄，你怎么就这么撒手人寰了呢？软琵琶以后就是我的了。客官，你看，这可是我珍藏多年的宝贝东海的龙珠。想当年，金蟹将军、海夜叉、龟丞相为了争夺它，都命丧海底2万里，有没有？这个人设是可以啊，就是……你就说这值不值吧？值不值？太值了！3条活生生的命啊，就这样没了。我告诉你，这可是用神灵的鲜血染成的。你若无动于衷，那就是对神灵的亵渎，这会遭报应的。喂，爽快来，我敬大爷一杯。放开那颗夜明珠！你来干什么？没看见我在工作吗？这位大爷莫要慌，这龙珠啊要不得。听了一个这样说，一个又这样说，那我买还是不买呢？大爷，你且听奴家细细道来。你有所不知，这东海啊，乃水祸之源。你仔细想想，这几年的水灾，哪一次不是因为东海闹水的？这龙珠长年累月，积攒了多少生灵的怨气？您知道吗？据说一口怨气能烧死一只小槐树。那这龙珠积攒了那么多生灵的怨气，你们能承受得住？再说了，方才夏姐姐也说了，这颗龙珠是用鲜血染成的，对吗？那您放在身边，岂不是上演血光之灾呀？太可怕了！哎，妈妈，我要回家。李莫愁，我跟你什么仇什么人？真是搞不懂你们这些女人，前一阵子不是和好了吗？怎么又闹了起来？简直莫名其妙，我还差点破了相，都怪你乌鸦嘴，还嫌冷清。怪我？鬼才怪我呢！怪我！莫愁小姐，莫愁姑奶奶，你还要瞎折腾什么呀？嘘，别出声，静下心来。听，鱼香肉丝在呼吸。完了，这孩子做菜走火入魔了，跟我刚开始学琴一个样。你不叫入魔，叫患病。常言道，病来如山倒，病走如抽丝。你病得不轻，所以到现在还没有痊愈。而我是一片关怀向姐妹，莫愁肚里能撑船。好了，来尝尝我的手艺吧。
这鱼香肉丝又滑又嫩，入口即化。此菜只应天上有，人间难得几回闻呐。少扯淡！说真的，就是这个味儿，跟夏莲做的蛋糕一样。夏莲他们在做蛋糕吗？你不知道，花儿姐快过生日了。哼，这么重要的事情也不告诉我，亏我还把她们当姐妹，分明是想我到时候出丑。不过也没关系，我不跟他们计较，到时候用我的菜品来征服他们。这莫愁怎么回事啊？疯疯癫癫，一会儿哭一会儿笑的，太不正常了吧？就是，以前吧，他对接客一向毫无兴致，现在居然跟我们抢起生意来了，真是活久了，什么事情都能见着。我看这个李莫愁啊，不得了。前2天我问琵琶，你们知道李莫愁这几天都在干什么吗？什么？说出来呀，你们肯定不信。学做菜。对，我还经常看着他端着菜出入花姐的房间。原来如此，这李莫愁按兵不动、韬光养晦的，原来是想提高他在花满楼里的地位，阻拦别人待客，还做菜讨好花姐，敌我分策，步步为营。他藏的也太深了。既然对我不仁，那就别怪我无意，真是枉费了姐妹们对他的一番心意。秋玉，蛋糕做好了吗？在地窖里放着呢。这样，今天晚上呀，我们就拿给花姐看，谁比谁更会讨人欢心。我就不信了，就是费了姐妹们好几个晚上了，我到现在胳膊都还疼呢。我倒要看看是魔高1尺还是道高1丈。跟我斗，小样儿，你还嫩点儿。有事快进，无事退朝。花姐，我今天晚上给姐妹们做了一桌菜，你来尝尝呗。合着你调班就是为了这个事啊？哎，你也算是用心了。罢了，你们小年轻的事啊，我就不跟着掺和了。花姐，你给点面子呗！你看在我这么可怜的份上，初来乍到的，不小心得罪了姐妹，好不容易和好，谁知道又……哎，你且听奴家细细的。停，我去还不行吗？花姐最好了，那我等你哦。啊，去吧。我怎么感觉今天的气氛有点不太对呀？一个个笑得令人毛骨悚然，是不是有事情瞒着我？没有，我们就是想给我们最爱的花姐过个生日。秋玉去拿蛋糕了，我们3个亲手做的。谢谢你们哈，不过今天不是我生日，快从日招来。今天是母亲节，我们刚刚说错了。花姐呢，平时对我们比娘亲还亲，所以当然要好好庆祝啊！就是。蛋糕来啦！那个杨厨子说了，这蛋糕在地窖里放1天，味道更鲜美的。哦，对了，别忘了叫上莫愁。莫愁，吃蛋糕啦！过来呀！来呀，有蛋糕。花姐，对不起，我不知道今天是你的生日。哎，还是先吃蛋糕吧，过了吉时就不好了。秋玉，我昨天晚上做好就忘记改了。你呀你，关键时刻掉链子。忘记改了？什么意思啊？这不是做给我的吗？哎呀，
既然都这样，我就说实话吧。这个是姐妹们怕因为之前的事儿生分了，特意给莫愁准备的礼物。谁知道他非但不领情，还处处跟我们作对。原来你们天天在一块儿，是为了这个？不然嘞，整天也不见我们，也不说话，整天就知道跟小二和琵琶在一起。你还记得我们的姐妹情吗？你们肯定是误会了，莫愁是找我们学做菜。我们知道啊，特地做菜给花姐吃，哼，心机好深。就是，你们在说什么呀？莫愁没有做菜给我吃，她是特意做给你们的。今天晚上呢，也只是邀请我来参与罢了。啊？难道我们误会了？球球，我们误会你啦。哎呀，是我误会你们了。没想到你们为我做了这么多，我一直以为姐妹们在记恨之前的事情。我看着你们疏远我心里特别的难过。我天天跟你们作对，就是为了让你们注意一下我。我没想到你们对我这么好。莫愁，你别这么说了，我们也有不对的地方。哎呀，既然现在误会都解除了，莫愁，让姐妹们尝尝你的手艺呗。小二，上菜。好嘞。石大叔，点上蜡烛。你们年轻人的心事啊，真复杂，非要搞得这么麻烦。好在你们开心就好了。人呢就要多沟通，理解万岁。知道了，花姐。快点，小二。来了啊！给你这边的大蜡烛。好，终于给了我一个全脸。说不清道不明这纠缠，有几处雨那雪花飘，惶惶中日思浮生半梦，如今我却红尘年了，那雨无情花淡漠年华，岁月流逝，留恋牵挂。你眼角奄奄，有情渐变，无心插，留来恨难辨。缘来缘去，去不散心呀。